这里是黑龙江省依兰县，800多年前，它是金朝的五国城，宋徽宗与宋钦宗父子就是在这里被软禁了9年。公元1126年，金国士兵攻破北宋东京城后，宗室赵构仓皇逃窜，迁都临安，在江南建立政权，开启了南宋时代。而徽钦两位皇帝及上千位皇族嫔妃大臣被俘，押解北上，受尽耻辱。东京城所有财富在粗鲁的喘息声中被洗劫一空。相传，当宋徽宗听闻金银财宝被金国强行占有时，他并不在意，而得知精美皇家藏书以及字画被掠夺时，却仰天长叹，心怀不甘。文化被掠夺的阵痛远大于对身体发肤的摧残，宋徽宗对精神生活至高无上的追求，也正是这一时代千万宋人的真实写照。历史上对宋徽宗赵佶的评价褒贬不一，可以说他是宋朝最具有传奇色彩的一位皇帝。相传宋徽宗出生的那天晚上，他的父亲宋神宗正在翻看南唐后主李煜的画像，因此赵佶从一出生就被赋予了是李煜托生的不祥之兆，预示他将和李煜一样会成为葬送帝业的亡国之君。是不是李煜托生不好说，但是他确实和李煜一般有着过人的艺术天分，才华横溢。虽然在诗词曲赋上赵佶略输文采，但在书法绘画上李煜则稍逊风骚。很难想到20岁出头的宋徽宗便独创了一种犀利挺拔、率真飘逸的字体流传于世，这就是瘦金体。这种字体运笔飘忽快捷，笔迹瘦劲，致瘦而不失其肉，转折处可明显见到藏锋，是一种风格相当独特的字体。这件《农方诗帖》是宋徽宗现存作品中字体最大的，近5寸的大字以一列两行的形式书写在绢上，给人一种剑拔弩张、斩钉截铁的感觉，在严谨的法度上体现出一种秀美洒脱的风骨，具有极强的审美个性。舞蝶迷香径，翩翩逐晚风，这是《农方诗帖》中的一句诗，大意是：我愿做只迷失在花香中的蝴蝶，永远起舞在这如诗如画的晚风当中。这仿若是他自己内心的写照。徽宗确实堪称一代艺术巨匠，只可惜他选错了职业，坐上了龙椅。宋徽宗是一个天才，他的艺术上的这些造诣就隔了这么多年，我们即使看不到原件，在图片上看，我们仍然会觉得美啊。在台北故宫博物院收藏的一幅出自徽宗之手的画作《腊梅山琴图》，作品充满希望、富贵与爱情之美，无愧于他自诩的称号“天下一人”。宋画在当今艺术品收藏圈坐享着天价，美国人对中国画的兴趣与研究就开始于宋画，而国内许多收藏家也已能拥有一幅宋画作为毕生的追求。
那时，民间绘画、宫廷绘画、士大夫绘画各自形成体系，彼此间又互相影响。其中山水画发展到宋代，逐步分化成北方、南方两大不同派系。北方画派以关仝、李成、范宽为代表，而董源、巨然的山水作品则成为了南方山水画派的代表。在南方山水画派的影响之下，宋代书画家米芾及其长子米友仁开创了一种米氏云山的画派，其画派最突出的特点就来自于画面中这些大大小小的横点，后人称之为米点。这幅作品是米友仁所画的《潇湘奇观图》，画面风暖起伏，云雾变幻，层林被阴霭笼罩，山石和树木仅用水墨点成，与远山融为一体，传达出云雾在山路间穿行的灵动风韵。米氏云山的画作被后世画坛推崇为艺品，代表了文人画的最高境界。宋代画家之所以能在这一时代大放异彩，还得归功于宋徽宗赵佶的推动。公元1104年，宋徽宗设立了画学，把画画正式纳入科举考试之中，也招揽天下画家。野水无人渡，孤舟尽自横，嫩绿枝头红一点，恼人春色不须多，这些诗句都是曾经的考题。与此同时，他还提升画院与画家的地位，将画院提升至第一位，书院排在第二位，琴院、棋院分别排至第三、第四位。除此外，徽宗还亲自指导编纂了《宣和画谱》，可谓举帝王之力，兴绘画之风。中国绘画的创作也进入了一个空前繁荣的时期。当然，才华横溢的不止宋徽宗赵佶一个，几乎各个宋朝的皇帝都十分文气，才情凛然。然而，这种现象并非巧合，这和开国皇帝赵匡胤有关。本是武将出身的开国皇帝赵匡胤，通过兵变夺取了政权，才开启了宋王朝的序幕。为了不再重蹈覆辙，他不得不两次杯酒释兵权，解决了宋代武将拥兵自重的忧患，开启了重文轻武的政治制度，并在开国之后立下了永不杀文人的祖训。真正的文人政治时代由此开辟。明代政治家宋濂曾感叹道：“自秦以下，文莫胜于宋。”流传甚广的唐宋八大家中，宋朝就占了六位，除三苏、苏洵、苏轼、苏辙外，还有王安石、曾巩、欧阳修。而书法方面最声名雀跃的就有苏东坡、黄庭坚、米芾、蔡襄四大家，而由程颐、程颢兄弟开创的程朱理学，让中国古代哲学思想有了一次巨大的飞跃。南宋东南三贤朱熹、张氏、吕祖谦也掀起了那时文化界的一汪春水，两宋时期的文化界可谓名人辈出，群星璀璨。不论是帝王的推动还是国策的导向，都让宋朝成为了文人社会的代名词。这一时代的文人常常奇思妙想地玩起一些别样的娱乐活动，并且影响着整个社会的生活方式。在台北故宫博物院展列着一幅精美的宋代绘画文绘图，精致的茶盏，正忙碌于备茶的铜仆，所有的元素都道出了宋代文人雅士间一种别致的娱乐生活，点茶。
之所以说是娱乐生活，在于宋代茶不仅仅是喝的，还是玩的。就是中国人的饮茶方式在宋朝其实发生了一个比较大的变化。中国人饮茶是从唐后期开始的，那个时候是煮茶，到了宋朝之后开始实行点茶法。在宋代，点茶之风从士大夫阶级走向了百姓，那是一种上至宫廷，下至民间，远至寺院，近至文坛，全民皆好的娱乐活动。不同于今天的是，宋人喝的不是茶叶，而是茶饼。他把那个茶做成一个饼子，在喝的时候呢，就敲一块下来，然后还需要在火上烤烤，让它酥一点儿，拿一个碾子把它碾成沫，碾成面儿，碾完了之后还唯恐不够细，还要拿个箩子把它箩一箩。文人情趣与艺术美感的生活消遣。很多时候，宋人点茶并不是用来喝的，而是用来斗的。斗茶出现于晚唐，盛行于宋代，是一项茶客之间比赛茶质优劣的活动。在斗茶中有个说法叫斗茶先斗色，点茶后，云头持续时间越久，茶品越高，其颜色纯白者为胜，青白其次，灰白、黄白为副。为了分辨茶色，黑釉茶盏成了斗茶必用之盏。北宋学者蔡襄在《茶录》中写道：“茶色白，宜黑盏。”强烈的对比让茶之优劣一目了然。宋朝的斗茶欢声随风也飘扬到了北方，辽国和金国地处北方，契丹人、女真人的生产方式以畜牧业为主，多食肉乳，蔬菜水果较少，饮茶可以补充必要的维生素。而从南方传来的斗茶，让他们对茶的理解从饮发展到了玩，引起了质变。那个时代的不管哪个国家都学宋朝首都的人，因为那是最时髦的地方，最富裕的地方，最文明的地方。宋朝百姓大多都爱饮茶斗茶，每天茶馆一大早就开始营业，茶饼的清香萦绕于大街小巷。在南宋人洪迈的笔记中曾记载，
宣和初年，一个要到吏部办事的官人起得太早了，于是他就前往茶馆休息，而茶馆之后设有浴堂，这说明宋人的习惯是先喝茶后沐浴，驱困提神，去热解乏。宋朝之前，在浴堂沐浴是件很奢侈的事，一般贵族人家才设有浴池，而到了宋朝，文明昌盛，整个社会洋溢着文雅之风，百姓都十分注重自己的清洁卫生，仪态着装，因此沐浴之事从贵族走向了大众，大街小巷随处可见公共浴堂。那时有个很雅的名字叫做香水行，有趣的是香水行门前都会挂一个壶，这是宋朝公共浴堂的标志。十三世纪路经南宋临安的意大利商人马可波罗惊奇地发现，临安城内有浴堂三千，百姓都对沐浴乐此不疲，有的规模之大可同时容纳百人以上。在中世纪，欧洲人不爱泡澡，而在宋朝，常年不沐浴是要受取笑的。仁宗时期有个窦元斌，出身名门，才华横溢，但因不常洗澡，同僚就叫他窦臭。对于爱干净有品质的宋朝人来说，焚香沐浴是一种精神享受，成为了日常生活的一部分。点一壶茶，写一首词，泡一次澡，所有的烦闷顷刻间化为乌有，这正是宋朝子民对精神生活的高品质追求。这样的追求折射出宋王朝社会的安定，经济与文明程度达到了高峰。城市繁荣，这些正常的人都会发展出来各种各样的娱乐方式。它是如此的热闹，如此的亲近人。这一天，开封艺人如同往常一样，正在排练着晚上要演唱的宋词曲目。在古代汉族文学里，宋词以姹紫嫣红、千姿百态的神韵，与唐诗并称双绝，代表着古文学的繁荣盛况。宋词的繁荣和当时社会的繁盛有关，它渗透的是宋人精神生活的丰富多彩与五味杂陈。在宋代，词是用来演唱的，每一首词的词牌都代表一种曲谱。如今曲谱已经失传，我们能读到的仅留有文字格式。而今天艺人所排练的，正是根据宋代音乐规律而还原的几首新乐谱。在宋代，艺人演唱的最多的是婉约派词人柳永的慢词。北宋时期，柳永的词几乎是家喻户晓，史书上记载说是凡有井水隐处，即能歌柳词。他的主要风格就是婉约，表现的人间的爱情的比较多。柳永的词在创作方向上变雅为俗，使宋词从贵族的文艺沙龙重新走向市井。然而宋人人都能唱柳词，理解和欣赏他词中的意境，这说明宋代百姓的文化水准普遍很高。宋代是一个印刷术开始流行的时代，书籍被大量的印制，书籍的获得就变得容易起来，换句话说，那就是一个信息爆炸的时代，科举刺激了人们要去接受教育，而印刷术则提供了这样一种方便，所以宋代的识字率应当是比之前都高的。识字率的提高让宋人在精神上有了更高的追求，因此这一时期
一大批词人叱咤于文坛，词的风格也日益增多。北宋大词人苏轼就打破了传统宋词词体的题材局限，在婉约词家之外另立豪放一派。苏轼之前大部分大家把这个宋词呢都理解为一种比较婉约的抒情的这种长短句曲子词，但是苏轼呢他开创了豪放派词风的一个先河，揭露出人的思想深度，还有一些哲理供给我们。比方说他的大江东去浪淘尽，千古风流人物，一泻千里啊，大气磅礴啊，一气呵成。好景不长，靖康之变，金人入侵东京城，徽宗、钦宗两位皇帝被俘，宋朝子民被迫向南迁徙，国破家亡的宋人偏安于临安。此时已经紧张的外交关系让很多忧国忧民的词人触动心肠，那时连女词人李清照也为国发声，与她齐名的辛弃疾更是用笔墨挥洒心中无限的忧思与愤恨。那么辛弃疾做的是一些豪放的，你比方他那个八百里分麾下炙，五十弦翻塞外声，沙场秋点兵，醉里挑灯看剑，梦回吹角连营，因为他也是个将军，他的在军界的威望和岳飞应该是齐名的啊，也都是战将，反对投降，反对和金人和谈。但是宋朝军事力量的薄弱让他们始终无法摆脱自身难保的尴尬命运。在300多年的统治期间，宋受尽了辽、金、西夏侵扰之苦，但却又目睹了他们纷纷落落、国破家亡。直到与蒙古军的崖山海战，陆秀夫背着少帝赵昺投海自尽，只愿过宋朝生活的10万百姓追随其后。如此坚定而悲壮，大宋王朝的命运才算终结。但纵观历史，也为这个时代璀璨文明的陨落而留下一声叹息。